师傅在维修的路上。你好，你们是蔡先生吗？那个我是水电的，我到楼下了。师傅为啥要换抽风机？因为它吹风机用久了，现在的问题是会有噪音，所以才要换新的。为什么会有噪音？因为抽风机它里面有一个轴承，那时间久了它就会生锈，生锈之后它就会有噪音。那再加上因为我们浴室很潮湿，所以就比较容易生锈。就这样。对，就这样，很快速的摆好了。